第一步，勾啊，勾出山的山石的形，中侧峰。勾，第一步。然后呢，我们开始皴，用豆瓣皴的手法皴，然后结合着过渡到芝麻皴，来皴暗部，小的啊，侧锋。这就是小芝麻了，山石这边这个上边留这个斑驳的，这凿子留出那个痕迹似的。皴下不皴上，咱们讲过是吧？这下边就是背光部分，背光部分它这个纹理就比较明显。这地方点的厚点，背光部分。这个地方，就芝麻村了，这个小的。芝麻粒儿，芝麻粒儿似的。看看，这属于芝麻村。第一步勾啊，咱们还是按照勾来啊，那这个手段来画。勾出来山的形，然后呢，我们皴。
写着为豆瓣儿，啊，哎，小点儿就芝麻，看，小点儿个芝麻，嗯。再分，干一干再分。哎，调成暗部。第二棍吞，这个也是接着吞。先皴再糙，把它的质感表现出来。湿比未，干比未糙，湿比未染，咱们都知道，这干比来糙了。糙是皴的不足弥补，突出它的体积。糙，是不是啊？两种这个效果出来了。怎么发现没发现？这个是皴下，这个是皴上。皴下，这是表现石头的暗部纹理。皴下，是吧？也就是说表现体积，突出体积，皴下，上边是受光部分，下边是暗部分，皴下边看一看，这个呢是皴上，看看上边皴的，下边不皴。皴上，这个表现山石，知道吗？山顶上的植被，也接石头的纹理。
首先纹理，对，两种方法，咱们以前画的画或者以前那个那几种色法呢，也是这样式的。春夏是表现这个，春上是表现这个，啊，咱们记住了啊。下边咱们就练习。